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冰箱的接水盘如果积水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处理好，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冰箱的积水盘在哪里基本上就是在冰箱的后面后面这边有一个黑色的，这个是压缩机，压缩机的正上方这个就是冰箱的接水盘。那这个冰箱的接水盘里面的水就是除霜的水正常的情况下，在48小时里面，它大概有6次的除霜那里面你看这边有那个加热盘管就是说如果正常功能都好的时候这里面的除霜的水它会自然蒸发掉假如这个里面的那个蒸发的这个盘管坏掉的时候水就会积在这边那我们要怎么把这个水卸掉基本上就是这边有一个接水口、泄水口它这个泄水口我们就是用一个这个接水盘然后放在这个地方然后出厂的时候这个接水口它本身是那个塞住的那这是我刚刚把它通过，就是我们第一次那个排水的时候，我们要用这个尖的这个凿石把它挖洞挖洞，水就会流出来也就是说，这个出厂的时候，这个塞头里面的那个塑胶是没有开孔的啦。那我们要自己拿那个尖尖的像这个尖尖的这个凿石把它挖洞以后它水就会从这个接水口这边这样排出来然后我们用一个接水槽，这样就可以把冰箱这个里面这个积水把它卸掉如果功能好的时候，它是自己会蒸发掉这个水自然会蒸发掉，就不用做这种动作这个是那个跟大家分享一下冰箱的接水盘如果功能坏掉，我们要自己排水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处理